看不上一个人的时候吧，他做什么都是错的，他连呼吸都是错的。就你看不上他，你永远都看不上他。你不要强迫自己去看上他，喜欢让他，爱上他，那更不可能了。不爱说话，特别的不爱说话。以前还好点儿，就是不爱说话，是因为我从小母亲就去世了嘛，一直父亲给我带大，父亲干农活啥的也没有时间照顾我。二十多岁那阵儿，我又出海来的，跑船做海员来的。哦，你是海员是吗？对对，海上基本上都是外国人，跟他们也没啥沟通的。对，想沟通他也听不懂咱的话，对吧？对呀。啊，完了之后就慢慢就形成这种现在。那你也太不爱说话了吧？就第一次上我家，我来两个女朋友，我都跟你说过，从小一起长大的，属于闺蜜了。然后人家一进来，你看你，不是你怎么表现的当时？那我不也打招呼了吗？当时你说了一句 话，扭头就走了，我多尴尬呀！不是，他说了一句什么话？我介绍一下嘛，然后说这我男朋友。那再说了，点个头，说一句话。再说你们闺蜜之间，我也不知道有没有别的话，还说别的话。我在旁边，我寻思，那你就不能在那陪一会儿吗？你就玩你手机去了，然后你就找借口找理由，跟我朋友这样，跟我家里人也是。有一次我爸生病了嘛，去看病去。然后他陪我去了也没说什么，然后趁我们都在前面打针忙活的时候，他上后边就把钱给付了，把账结了，结束了。但是你要当我爸面，你说你要把这事办了，或者说属你好好养病吧，钱我已经付过了。 他老人家不在那儿打针呢吗？我就觉得把这个账付了就完事了。再说也没多大事。不是，你应该跟你爸说呀，拿个喇叭，爸，我男朋友把钱付了，你安心呀。那我说跟你说的性质能一样吗？有啥不一样的呀？作为我男朋友，他在我父母面前表现好一点。我怎么做都是不对。不是，我钱都交了，你还让我怎么表现啊？钱都花了，你为什么不当着面表现更好点？我不会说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还有什么？还有点小心眼儿。有一次他来找我，然后我就玩手机呢，然后他就不高兴了，就说我跟谁聊天了，打电话了，而且是男的。根本就是我就一身一鬼的，在外面隔着门我都听见了，就是你跟人聊天动静了。你进来的时候我让你看手机啊，我说你看看，我跟你解释。看手机你不听啊？我进屋你已经关了，我怎么看呢？你脾气太大了，你就疑神疑鬼了。不是，他做了什么？你说他脾气大呀？他摔门就走了，不听我解释。我多冤枉啊！我在乎你我才生气的，不在乎你我也不再生气。你要是心里真有我，你在乎我，你应该相信我，知道吧？你不要那样冤枉我。本来就是跟人聊天就聊天，完你还不承认。我说你看了吧，他就这样狡辩，不承认还。聊天就聊天了，怎么了？